本期视频我们继续分析和预测特斯拉股价在2023年4月3日的走势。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特斯拉股价在3月31日走势的基本信息。它的开盘价是197.53，收盘价是207.46，在盘中最高价是在207.79。最低价是在197.20，那在盘中它的最高值与最低值之间的赋值是达到了10个点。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价是站上了200关口，并且呢，收盘价依然是在各条均线值的上方。当日的成交量是1.702亿股。是前一个交易日的1.54倍，抱有大的成交量。KD 值开口增大，双线是继续上行。那这样的信息说明上行的走势在增强。MACD 开口增大，双线也是继续上行。那在零轴的上方出现了较前一个交易日更长的绿柱，那这样的信息说明股价在继续多头趋势。好，我们来看看 K 线信息。在3月31日生成的这根 K 线叫做实体长绿 K 线，是一根上涨的 K 线。那它所处的位置呢，是在股价出现横盘向上突破的位置。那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价是站上了前高。这里我们指的前高，不单是前一日 K 线最高，也是指3月22日这根 K 线的最高，也就是200.66。那站上这样的一个前高啊，也就是目前的股价叫回档成功，继续多头趋势。那也就是说，后续股价会继续上行。好，这是 K 线信息的解读。那接下来我们继续来分析后续股价的走势。我们调出辅助线。好，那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前一期视频我们对3月31日股价走势的预测。我们预测2个可能，一个是横盘，一个是突破。那横盘我们是给出了2个方向，向下收盘价会在192，向上横盘收盘价会在196。那第2个可能呢，我们说股价会出现突破。那突破向下突破呢，我们预测会收盘在187。向上突破，我们预测收盘价会在200关口。实际在3月31日收盘价是在207.46，出现了向上突破，也就是当日出现了大幅的上涨。那收盘价是站上了200关口。那我们刚刚从 K 线信息解读说，这样一个头高底高的多头趋势出现回档之后，然后收盘价再站上这个前高，那也就是说这一波回档成功，股价呢将会继续多头的趋势，那会继续上行。所以接下来我们先来分析后续股价的上行。那对于4月3日和之后的交易日，如果股价上行，目前的第一个目标将是211，是2月28日这根 K 线的最低。我们把它的颜色变换一下。好，这是目前股价上行的第一个目标。那如果股价能够站上211，也就是我们要解释一下为什么它是第一个目标。站上211啊，将收复自2月28日以来的下跌。我们会看到2月28日开始，股价开启了一个下行，一直到
3月13日出现了止跌的信号 K 线，我们说这一波下行，这是一个，如果我们把它合并，这是一个实体长红 K 线。那股价在日后，我们会看到股价出现了上行。那上行它的目标一定是要收复2月28日这根 K 线的下跌，所以211呀，将成为日后股价上行的第一个目标。那如果我们说股价能够站上211呢，那接下来的目标就是217。那217我们会看到是自1月6日一直到2月16日这一波上涨的最高。好，我们把图再缩小。如果我们说股价后续再能够站上217呢，那我们说对于从1月6日开启的一波上涨，然后出现回档再上涨，我们说叫回档成功。所以说，站上217将会出现新的一波上涨，也就是回档成功。好，我们再重复的说明一下，站上217将是针对于从1月6日开启的上涨，一直到2月16日出现高点之后的一个回档成功。那我们说，对于3月31日股价站上了200关口，也叫多头的回档成功，是针对于3月13日这一波上涨的回档成功。对，好，那我们继续来讲。那如果日后股价再站上第二个目标217，我们说股价将会出现一波新的上涨。那再接下来的目标就是2022年11月1日这根 K 线的最高是在237，我们加一条水平线。好，这样一来，实际上我们就非常清晰的可以看到，股价站上200关口之后，再继续上行。如果能够再站上217呢，那我们说股价上行这一波上涨的目标将是237，也就是回档成功之后，接下来的上行的目标是237。好，那么我们再来补充说明。那在到达237之前啊，我们会看到在这个地方有一个3号趋势线，这是我们自己定义的一条趋势线。我们来回顾一下，这条趋势线呢，是由2022年4月5日当日 K 线的最高和2022年9月21日当日 K 线的最高，这两个高点，也就是头低的下行趋势线定义的这么一个趋势。那也就是说，在到达237这个目标之前，股价首先要突破这个下行的趋势线。那么这个3号趋势线将是股价上行的一个标志。那我们说，股价如果说到达这个不能突破这个3号趋势线，继续反转向下呢，那我们说它会依然沿着由这两个高点定义的下行趋势，股价会继续下行，或者说是出现下行之后再继续盘整，然后突破这条趋势线。好，这是我们的补充说明。那我们总结一下，对于4月3日和之后的交易日，股价上行的目标是211、217和237。好，这是股价的上行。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股价的回档或者下行。那我们说股价在
日后上行的过程当中，在211和217，这两个它们将是强压力。对，那在遇到这两个强压力的时候呢，当然还有这根绿 K 的最高，如果是在4月3日是一个大幅的低开盘，它也将成为压力。那股价在日后如果遇压不能继续向上，而出现回档，我们说下行的目标首先将是这根绿 K 的最低。我们调整一下目前的水平线，我们把这条水平线，这是观察线，删除，这条线也删除。那么股价回档下行的第一个目标就是这根绿 K 的最低是197。那197，我们说只有股价，因为这根 K 线啊，我们再解释一下，因为这根 K 线是它突破200关口，也就是原来我们定义的盘整区是在200关口啊和185之间，那么这是一个突破横盘的 K 线，所以股价如果出现回档或下行，它的第一个目标一定是要跌破这个实体长绿 K 线。所以197将是股价回档的第一个目标。当然，在到达这个目标之前，我们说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将会在200关口附近，将会成为支撑。同时，这根实体长绿 K 线50%的成本线，也就是202这个位置，也将会成为一个支撑。好，这是股价如果下行在到达197之前的一个说明。那如果在日后的交易日，股价一旦跌破了197，那我们认为它也就跌破了5日均线值，那它将会继续下行。那继续下行的第二个目标将是185，是这条水平线。我们把它变换一下颜色。好，那显而易见，那这一条185呢，是股价出现回档的最低，然后出现止跌反弹继续上行的这样一个起涨的第一根 K 线，虽然它是一个红 K。所以说股价如果一旦跌破了197，接下来的目标一定是185。那在到达185之前呢，我们说在日后生成的20日均线值啊，将成为一个强支撑。好，那么股价一旦跌破了185，实际上我们说股价一旦在目前的多头趋势的这样一个情况下，一旦收盘价跌破了20日均线值啊，一定会启动一波新的下行走势，那很可能会跌破185。那跌破185之后，接下来的目标就是176。是这根 K 线，也就是3月20日 K 线的最低。当然再向下我们会看到还有一个164这个 K 线。好，那我们把下方的这个水平线先都删除。好，那么这是我们依次对股价回档下行目标的说明。我们来总结一下，第一个目标是197。第二个目标是185，第三个目标是176。好，那么对于4月3日在盘中，我们还要给出观察位，一个是202，一个是上方的211。我们先加一条水平线在202。变成红色。那么202这个位置呢，我们说是这个实体长绿 K 线50%的成本线，我们要特别关注它。如果在4月3日盘中股价出现回档，
我们要关注202是否能够支撑住股价，因为只要不跌破这个50%的成本线，因为它是强支撑，只要不跌破它，那么股价会出现一个短暂的一个回档，然后会继续向上。也就是只要202能够支撑住股价一定会继续向上。那上方呢，我们要关注211，在盘中。那股价一旦出现了跳空上涨，继续上行，我们会观察它是否能够突破211。那如果能够突破211呢，那我们说会继续向上。但是如果在211这个地方遇压而不能突破，那我们说它很可能会在202和211之间进行横盘，也就是进行休息。对，好，这是我们说的，在4月3日盘中，我们要关注202和211这两个位置。好，这是我们对后续股价走势的分析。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由于，在3月31日这个收盘价，已经叫突破了200关口，所以这个位置我们说是，加仓的进场点。我们依次来说，我们先来回顾我们的第一个多头的仓位是在3月14日的收盘进场抢反弹，是5%的仓位。然后我们设定的止损位一直没有被跌破，然后在3月21日的收盘，也就是197这个位置有加仓10%的仓位。那么对，然后呢，我们设定的止损位在之后的收盘价都没有跌破。那到了3月31日，我们说在这个收盘价，也就是207附近，我们是可以继续加仓的。在技术上，我们建议加仓10%，也就是这样一来，我们会有5%、10%、10%。那在3月31日收盘之后，或者在4月3日盘前，对，在这个收盘，在这个207附近是可以加仓。对，那一共仓位是25%。那到了4月3日，对于这样25%的仓位，那我们我们是以一股为例，也就是说，如果是5%、10%、10%是到这个地方是25%，如果是25股的情况下，那目前的成本价是在198附近，在这个位置。那对于207，目前25%的仓位，它是盈利的状态，所以对于4月3日这样的一个仓位，我们要给出一个停利的位置。停利，我们说的是停止利润的损失。那么停利将守5日均线值，我们将会守200关口这个位置。好，这是停利。实际上我们说目前的成本是在198或者199附近。那么如果是在这个地方我们说停利呢，实际上是没有利润的。一旦股价如果是跌破了这个位置呢，有可能还是亏损。所以我们给出的这个停利在
五日均线值200关口这个位置啊，是在这个地方要想停利是必须要出场的。那也有可能在4月3日，如果是高开盘或者跳空的高开盘，或者股价是在上方，那如果选择停利出场呢，也是可以在这个地方停利出场的。我们给出的停利是底线，对，好。那么对于这样一个仓位，停利是在200关口，然后我们再给出一个止损位，止损位，我们将要守20日均线值，是在188附近，对，是在这个位置。好，因为在这里对不起，我想再更多的补充说明哈。那么一旦我们的账户建仓加仓出现盈利之后，通常我们的停利是守5日均线值，我们的止损是守20日均线值。它的前提是我们在加仓之后还有盈利的情况下，对。好，那么这是我们对这样一个多头的操作建议。那么对于说上方到我们当然还有一个疑问，说我们什么时候出场呢？什么时候出场呢？我想这是要依据个人的一个判断，在我们这里给出的技术上的操作建议都是给的底线位置，对。也有可能说，有的仓位说，我在这个地方，我加仓，然后呢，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只要出现上行，我就整体就是出场，对，我就在这个地方，或者比如说在214附近，我就盈利，出场然后我等股价呢站上217之后，我再入场，因为我可能会担心在217这个位置呢，股价会折返向下，我想保住这样一个高的利润，而不想守这个停利的位置，对，所以这都是要依据个人的一个根据自己的对风险的承受的程度来做判断，在这里我们给出的是底线，停利是200关口，止损是188，守20日均线值。好，那么依照这样一个多头的趋势呢，依照这样的一个第一个操作建议呢，我们还要延伸去说，那我们通常给出的技术上的操作建议都是强反弹，以强反弹进场，然后只要不被止损出场，我们只要有合适的进场位置，我们是要加仓的。所以我们目前到4月3日盘前，我们加仓的位置是在25%。那通常我们的目标是要加到全仓。举例说明，如果日后股价继续向上，比如说如果再站上217，那么我们还有可能会视情况继续加仓10%或20%。我们的目标是一直要加到全仓，全仓指的是，我50%的账户，对，也就是说，如果我账户的资金是100股特斯拉的资金量的话，那么我们做多的目标是加到全仓，也就是到50股，然后到50股之后，如果还有多头继续向上呢，那我们是要满仓的，对，那就是说出现大幅的盈利，那我们可能一次性把后50%全部加进去，对的。所以目前对于这样第一个多头的操作，我们现在加仓到了25%，那目标是什么呢？目标是加到全仓，也就是加到50%。好，
那这是第一个位置的操作，我们还要说第二个位置。不好意思，这部分内容有一点啰嗦，但是我要把所有的之前给出的技术上的操作建议一定要说全，而且还要说清楚。对，所以这部分内容呢可能会来回来去的有很多啰嗦的地方。好，那么我们再来说第二个多头。第二个多头，我们是在3月21日的收盘这个位置进场抢反弹，是5%的仓位，然后我们一直止损的位置到目前是没有被止损出场的。那么在3月31日的收盘价这个地方，我们是可以加仓的，加仓10%，那也就是在4月3日开盘之前，应该是总的仓位是15%。那目前如果是这样操作下来，成本应该是在204附近，在这个位置。对，那虽然也是有盈利的，但是呢，我们说就是说这个盈利呢没有在 K 线197之下，所以我们在这个位置呢，给的，它不会是叫做停利，因为这个成本位是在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的上方，所以对于这样一个15%的仓位，我们要给出止损。止损我们给的是这根绿 K 的最低是197，也就是日后股价一旦跌破197呢，那我们就要止损出场。当然对于这样的仓位也可以在4月3日，如果是在上方的这个区域，也可以盈利出场的，这是个人的一个就是决定。对，那对于这样的一个仓位，我们说已经加仓了，那我们的目标依然是等待股价如果继续上行，我们要加仓到全仓，也就是50%的资金量。对，好，这是第二个操作是止损在197。好，那么我们在今天的视频还要给出第三个操作，也就是在之前一直没有进场的，那也就是一直是空仓的，那在3月31日的收盘之后，或4月3日的开盘之前，在207附近是可以进场抢反弹的5%的仓位。那进场抢反弹5%的仓位呢，当然是没有盈利的。那我们要给出它的止损位，在4月3日止损位是这根绿 K 的最低是197。对，那进场抢反弹我们一定是快进快出的。那如果在207这个地方进场抢反弹5%的仓位，那我们的目标是214，也就是在4月3日盘中，如果股价到达了214，是可以就是说盈利出场的。对，也就是从211到214，在这个区域内是可以我们说盈利出场的，目标是214。好，这是第三个抢反弹。那实际上我们给出这个抢反弹的目标位啊，实际上也给出前两个多头的位置，就是说说我如果不想在停利的地方出场，我现在就想叫止盈出场，那么目标其实我们也给出了，就是在211到
214之间，在这个位置也是可以盈利出场的。好，这是我们说的多头的两个多头和一个进场强反弹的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好，那接下来我们还想展开说明一个问题，在这个地方虽然我们是说回档成功，那目前会继续多头向上，那这样一根绿 K 实际上在当日是有空头的回补的，也就是说股价一路向上，我们可以看看当日的分时图。股价在当日的盘中是一路向上的，那根本就没有回档，在午盘的时候有一个小的回档，但是这样的一个上涨的走势一定是拉爆了空头，对，所以这样的一根实体长绿 K 线，它的其中一个原因，我们认为是空头的回补。当然，空头回补也是有多头进场的，对。那所以在日后的交易日啊，我们还要谨防这个股价折返向下。我们这样考虑的一个依据呢，我们再来看一周 K 线图。好，这是周 K 线图。那我们会看到连续3周是价涨，然后我们会看到成交量是量缩，而且在前2周是含有长长上影线的。那含有长长上影线的 K 线通常是止涨的信号 K 线，但是它还有一个规律，我们会看到这个周的收盘价一直是站上前高的，例如在3月20日这当周收盘是站上前高，在3月27日当周，也就是本周收盘价也是站上前高的。那么出现这样一个价涨量缩，然后我们从周 K 线图上来看，目前连续3周的上涨只是吃掉了3月6日当周的这个实体长红 K 线。那实际上上方的一个重压是在2月27日当周的最高是在211，对，这个将是一个标志位，也就是说它是一个强压力。所以股价如果在4月3日当周开盘之后，在211这个地方会遇到压力，当然这个地方是很容易突破的。但是我们在这里指的是盘中是很容易突破的，但是如果周收盘价在这个位置之下，然后当周会有一个冲高，收盘如果还在这个前低之下，那很容易股价也会折返向下的。对，所以我们说211这个地方是一个压力，当然在217，也就是2月13日当周 K 线的最高，它也是强压力。我们也会看到这个50均值也在217附近，对。所以说，上方目前我们说站上217将会开启一波新的上涨，那一定是要站上217才算数，对。当然，我们说还有一个利好的信息，就是目前这个在周 K 线图上来说目前的收盘价是站上了这根3号，也就是由这个头和这个头建立的头头低的下行趋势线，我们说已经突破了3号趋势线。那这样一来，3号趋势线呢，包括我们说周 K 线图当中的5均值、10均值都会成为支撑。所以目前从周 K 线图来说，下方的支撑是非常强的，上方的压力呢，也是非常重的。这里边指的非常重的，原因是这2个位置都是标志，因为一旦站上它，就会开启上涨。
但是如果一旦不能突破它呢，一定会反转向下，所以上方的压力是标志性的，对，而下方的支撑呢，我们说是实质性的。好，这是我们从周 K 线图来说的。我们回到日 K 线图，好，那继续来说，我们目前说，股价上行，对，仍然是有很大的压力的，虽然突破了200关口，对，好，这是我们说的多头的，操作建议和规律。接下来我们来看空头。空头我们只讨论空头，不做空头的操作建议。那对于目前空头是没有技术，他们是没有技术上的进场点的，因为出现了这样一个上涨，目前空头要等待，它要等待什么呢？等待后续出现止涨的信号 K 线，那空头才会进场。所以目前对于4月3日空头是没有技术上的进场点的。那么我们说从这样一根实体长绿 K 线的最高是在207，通过我们刚才的分析啊，从207一直到217，我们说一旦出现了止涨的信号 K 线，那空头，我们重说一下啊，就是说股价上行，如果在突破217之前，如果出现了止涨的信号 K 线，那么空头一定会再次进场的。那他们的目标一定是200关口和下方的185这两个位置。200关口和185，那他们的回补位将是217。好，这是我们对空头的分析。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4月3日当日开盘之后的压力位和支撑位。那首先到来的压力位是211，然后是217，第二个压力位。第三个压力位就是上方的237。好，我们先给出这3个压力。我们再来看下方的支撑。下方的支撑我们依次来说一下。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是在198到200之间，然后前低是197，然后当日新生成的10日均线值是在195到196，所以啊，我们把这些位置合并之后，第一个支撑是从195这个位置，一直到200关口，实际上还有上方的202，我们把它都合并起来，是从195一直到202，这是第一个支撑。我们会看到这些支撑都是实实在在的支撑位，是很强的。好，第二个支撑是当日新生成的20日均线值，是在188，这个位置。好，第三个支撑是185这条水平线。好，那基于以上这些信息的解读和分析呢，我们给出4月3日股价走势的预测。我们给出2个可能。第一个可能，我们认为股价有可能会出现横盘，或者叫横盘向下。如果出现横盘向下，它将是一个，我们说它有可能是一个跳空的高开盘，或者是一个小幅的低开盘。然后呢，股价最高上方会到达210.5，在这个位置。下方最低会到达202.5，在这个位置。那收盘会收在205.5，
附近。那它的条件是在当日股价是不可以高于211的，满足了这个条件才会出现这样的叫做横盘向下。好，那第二个可能呢，我们给出的是股价会出现继续上涨。如果继续上涨，它将是跳空的高开盘，当然也可能会是一个小幅的低开盘，然后在盘中股价最低会回踩到206，最高上方会到达214.5，收盘，对不起，说错了，最高会到达218，在这个位置，收盘会收在214.5附近。那它的条件是在当日股价是不可以低于206的，满足了这个条件，才有可能出现这样一个继续上涨。好，以上是我们对特斯拉股价在2023年4月3日走势的分析和预测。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同时也向各位会员朋友的赞助表示感谢，谢谢大家。